这别克啊，但凡毛病再少一点都不可能卖这么好。来，咱们看一下啊，这三角玻璃后边这密封条都已经烂掉了。这样的话呢，跑高速会有呼呼呼漏风的声音。来，再看这儿，这胶条翘了，再高点啊，都成天线了。跑起来颠簸路面的时候，车门发出咯吱咯吱的响声，听起来非常闹心。咱们来看这几个故障，咱们是怎么解决的。我一路看过千山和万水，我的脚踏遍天南和地北，日晒我是风吹。漂亮吧？先把这凹槽给清洗干净。打上钣金胶，再给它打个补丁。这个胶带啊，可不能缠太厚了，太厚了以后呢，它会影响开关门。咱们把它缠个1层就够了啊，1层就可以。好，漂亮，完美。我说这老美的动手能力都这么强的，原来啊都是这么被练来的。你是不是也可以？